本节目由印象历史原创出品，欢迎收看本期节目。中国出了很多英明神武的皇帝，也出了很多聪明贤惠的女人，其中樊姬就是其中一个。樊姬是楚庄王的正妃，她可以说是才貌双全。明朝的于玲写过一本书，书名是《经世奇谋》。在书里面，于玲就把樊姬列入女中大夫的第一位，可以说樊姬是古代妃子们的榜样。由此可以看出樊姬的聪明贤惠之名有多广。楚庄王刚当皇帝的时候，天天就游戏人生，每天都吃喝玩乐，也不管理朝政，每天都是精神恍惚，走路都走不稳。樊姬看楚庄王这个样子特别着急，于是他就想出了一条妙计。他每天头发不梳也不洗脸，而且出门衣衫不整，每天都是愁眉苦脸的。楚庄王看到这么邋遢的樊姬，暗自嘀咕，平时樊姬都是打扮得特别得体，最近是怎么了，忽然变得如此邋遢。于是他就去看望樊姬，然后问他为什么这么邋遢，天天头也不梳脸也不洗，还穿得邋里邋遢的，难道是生病了？可是樊姬并没有理他。楚庄王就继续问，难道是没钱买胭脂水粉和衣服了？樊姬过了好一会儿才懒洋洋地说，女人打扮都是给自己的男人看的，可是大王你每天都只和宫女们吃喝玩乐，我就是打扮得再好看又有什么用呢？楚庄王不是个笨人，一想就明白了樊姬的意思，于是他就说从今天开始要做一个好皇帝，再也不沉迷于吃喝玩乐，每天都按时早起处理朝事。成功的男人背后一定有一个贤惠聪明的女人，楚庄王可以从一个游戏人生的浪荡子变成一代霸主。虽说他自己的聪明才智不可或缺，可是樊姬的功劳也是不可磨灭的。樊姬很早就嫁给楚庄王了，可是她一直都受楚庄王的宠爱，漂亮是一方面，另一方面她的聪明贤惠也是一个主要原因，否则她也不能把皇后这个宝座坐稳。在楚庄王没有立樊姬为后的时候，他对后宫的三千佳丽曾进行过考验，他想看看谁最适合做皇后的位置。他就对后宫的女人们说，让他们花三天的时间准备一份礼物送给自己，谁的礼物最让他觉得满意，谁就当皇后。于是后宫的妃子们都想尽办法找礼物，只有樊姬每天悠闲地赏花看月亮，一点儿都没有为准备什么礼物而发愁。三天的时间很快就过去了，后宫的女人都把自己的礼物拿出来给楚庄王，只有樊姬手里什么都没有。楚庄王就问她准备了什么礼物，樊姬说她根本就没有想过要送她礼物。楚庄王很意外，就问她难道不想当皇后吗？樊姬就说，大王你说送一个你最需要的礼物，那大王最需要什么？当然是一个正宫夫人，所以把我自己送给你立为正宫夫人不是最好的礼物吗？楚庄王一听觉得这个女人太有趣了，太聪明了，于是就册封为樊姬成了皇后。从很早的时候起，一个皇帝就有很多妃子，而妃子的选拔就显得很重要。楚庄王也有很多妃子，樊姬为了楚庄王选妃的事情可以说操碎了心，如果选得太好看了，他就怕楚庄王从此沉迷女色，从而导致国家灭亡，所以他都是选那些品行容貌都好的女人进宫，那些只有外表而内在并不好的女人他从不考虑。而樊姬的这番心思不仅从根上杜绝了楚庄王沉迷女色而引起的国家祸乱，同时也深深地感动了楚庄王，楚庄王对樊姬更加的尊敬和疼爱了。昏君都比较喜欢玩，楚庄王可以说具备了昏君的很多潜质，比如说喜欢美女，喜欢骏马，喜欢宝剑，可以说要得到一个这样的男人始终如一的敬爱是很难的，而樊姬却得到了，这离不开樊姬自己的聪明才智。爱情和做人有时候是一样的，都是要讲命运的，比如班婕妤，她也想像樊姬一样，可是她的老公却是一个扶不上墙的烂泥，所以纵使她有聪明才智又能如何呢？本期节目讲到这里就结束了，
感谢您的收看。想要了解更多精彩有趣的故事，请关注印象历史。我们下期不见不散。